这里是广西南宁火车站，整个车站位于南宁的市中心位置，地理位置相当的优越。地铁进出口就在广场的边上，换乘非常便捷。不过地铁和整个的地下通道商业街要早晨6点以后才开放，凌晨下车比较早的旅客往往要等到地铁站开门才能进入。南宁的天气夏季还是非常炎热的，太阳光十分刺眼，但一到秋冬季节就舒服多了，就算最冷的时候也不会感觉到特别冷。整个南宁火车站广场面积不是很大，南来北往的旅客却很多，熙熙攘攘，川流不息。可以看见站房的商业服务区内不仅有柳州螺蛳粉，还有洋快餐。不少旅客在树荫下乘凉，地铁站的客流源源不断。站前广场是每一位旅客踏上南宁之旅的第一站，这里有匆匆赶路的旅客，也有依依不舍的送别，更有满怀期待的重逢。每一幕都是生活最真实的写照。可以看见整个火车站周边高楼大厦林立，看起来相当繁华，可惜被眼前的立交桥挡住了不少风景。这是进站口，人流量开始在这里汇聚。南宁火车站始建于1951年，历经风雨洗礼，见证了广西乃至中国西南地区的沧桑巨变。虽然稍显陈旧，但却给人们带来了方便。整个站房在这个位置看上去还是有些雄伟的感觉，但这样的台阶对行李比较多的旅客来说确实也有些不便。站内的各种指示牌还算清晰明了，一看就懂。站内的旅客也不少，正值开学季，学生是乘火车的主力军。待会进去站房和候车室看看。这是候车室入口，简直可以用人山人海、人头攒动来形容，非常的出乎预料，没想到这么多的人。旅客还在源源不断地涌进来，站外的太阳依旧刺眼。走进候车大厅，一股热烈而又充满活力的气息扑面而来。这里有归心似箭的游客，有满怀憧憬的学子，也有依依不舍的情侣。他们的脸上写满了不同的故事，却共同在这座车站短暂的相遇。整个候车大厅内几乎已经挤满了人，感觉今年南宁站的旅客尤其多，无论是到站还是出发候车，客流量都相当大。南宁火车站是一座集客货运输业务于一体的特大型车站，站场规模达到了7台13线，是整个广西重要的客流和物资集散地，同时也担负着华南与大西南经济区客货运输的重任。